我做的这个羊杂汤撒上这个香菜，味道肯定没治了。朋友们看，羊杂，这是羊肚子，这是羊胃、羊百叶、羊肥肠、羊心、羊肺、羊的肝，一共七个杂。哥，这个怎么做呀？做成羊杂汤让我配饼吃吧。先切羊肚，我去收拾锅。嗯，羊肚切的细点。 羊肚切好了，再切羊肺，再切肥肠，肥肠切的大点羊肝、羊心。 羊胃还有羊百叶，再切点菜，切点红椒、绿椒，来再切点土豆条喂，好嘞，哥，嗯，锅热了放豆油，好嘞，呃油、哦、热了放姜葱酸、葱、嗯、蒜，放。 再放点豆瓣酱，放，火了火了，放一大把干辣椒，火了火了,火了，火了火了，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儿，弟弟<呵>羊杂放，嗯，翻炒一会儿，弟弟水拿过来，嗯。 再放一把大粒盐，弟弟盖上锅的盖，然后煮它三十分钟，再放菜。好替大家喝，鸡蛋一个，把切好的土豆条、红椒、绿椒放进去。嗯、弟弟这回熟了，可以出锅了。嗯，弟弟看这颜色，嗯。 实际上来那个，那不挺好嘛！好了、哦、弟弟上桌，嗯。我做的这个羊杂汤撒上这个香菜，味道肯定没治了。来，弟弟，我给你盛，嗯。来，弟弟，嗯。 嗯，哥，感觉上了，你的味道确实美吃了。嗯，你配那个饼吃，嗯。 羊杂汤配这个饼，干啥都都不知道。他、哎、弟弟，嗯，我做的这个羊杂汤，我弟弟特别爱吃呢，这不挺好吗？